你能不能小点声啊？你成天在那刷刷的，有没有想法？凭着我这小点片子，听见了没有？干嘛摔我手机啊？你出去！我不要你！找你呢！不要你！是这个说的。在家吗？他们？哎，干嘛呀？不动，来，王进，那我讲理啊！不听我妈话，不孝顺，不要你！你先让我们进去。走！别好了啊！你别那么无理取闹行吗？先让我们进去。你进来干啥？我听清楚啊，你不要乱，听清楚。这个房子是谁的，你们心里应该很清楚。现在我的委托人回到他自己的房子里面，没有理由遭受你们的无端侮辱，懂不懂？我是金山，我是个法务老师，我是代表了国家法律而来的。法律可以在每一个房间里面独立行走，只要这个房间在阳光之下。如果你们没有做违法乱纪的事儿，不用惧怕我们的到来，懂吗？你别吓我！走，毛去！你也出去过？来，往后，你也出去？你把外人还找来了，是不是啊？你一天在家啥也不干，你啥关系啊？别动！你说有你们这样的吗？我们还得咋做？你干啥？哎，你有多好吗？我付出了多少？你付出什么？这么家庭呀？干活，家里什么活不都我干吗？你不听我妈话，你就是不孝顺。我什么活没干过？来，不要乱啊！我先跟你们说明白，今天我们来的目的是什么？我刚才已经介绍过了，我是个法务老师，我是代表了国家法律而来的。今天是受我苏女士的委托，然后来给你们沟通，你们在她手里拿走20万，并且跟踪下一件事，你和她之间的婚姻关系的问题，懂吗？现在想明白了？我不要了。现在啊，听清楚，女性是值得被尊重的，她不是物品，懂吗？不是你所谓要不要的一个问题。现在是整个家庭，你们家庭内部已经在原有的纠纷之上产生了很大的法律问题，所以我才会介入的，懂不懂？你知道他一天到底在干什么吗？啊，他一点人事不干，除了玩手机玩手机。啊，对，就是我妈这么说，她干活来的。怎么了？我自己的出钱，你不听，我玩手机怎么了？你怎么老那么不讲理呀？听好了啊，不讲理。你刚才说的很明白，这位阿姨，你口中说我的委托人在家里什么也不干，但是我想问问你，你的儿子在外面都干了什么？你知道吗？你应该很清楚，你的儿子在家里什么也不干，在外面他同样什么也不干。整个家庭的维系，整个家庭的开支，全部都是由我的委托人来一个人承担的。他一个大老爷们儿，一个大小伙子，守在家里，每天无所事事。还有你，这个事件为什么会告得这么大？你是起到至关因素原因的。你的儿子只是因为他缺乏了既定的一些判断力，但是你多次煽动你的儿子跟他的媳妇儿去干仗，并且你看见了我煽动啊？听好啊，这个事情啊，我刚才讲过了，我代表了国家法律而来，法律是一切讲事实、讲证据的。如果说我没有确凿的证据，我是不会贸然登门的，这有悖于我的初衷。先从第一点来讲，你呢，传统农村过来的，你有你自己的思维模式，这个我们不可以否认你。但是如果你把封建迷信强加于这个家庭里面，逼着别人和你一样，希望信一些所谓的神鬼仙魔，然后以此来控制你整个家庭的命运，这对于我的委托人所接受的教育是不被允许的。但是他尊敬你是个老年人，并没有干预你那么多。你之前在北方找了一个所谓的大仙儿，希望来给你平些事儿，人家张口要了20万。好，首先第一个，这20万你是拿不出来的，你的儿子也拿不出来，然后你希望你的儿媳妇儿把这20万拿给你 ，OK？ 你的一家人吗？我好多人好啊！我以为是你好啊。你就离开我们，你哎，不生活吧你。你这是不是信啊？你这哪家不是家破人亡的？你还信他们？听好了啊，不懂。是，听清楚啊！到现在为止，你的儿媳妇并没有因为钱的问题上去给你做过多的纠缠，尊重你是个老年人，管你叫了一声妈。你的儿媳妇钱给你转过去了，也就在转过去后不久，那个所谓的大师也好，大仙也好，又再一次的张开了嘴，希望你再一次的向他支付费用。我的委托人从他的所接受的教育里面，认为你100%是被骗了，而且也通过别人了解到这个所谓的大师或者大仙了，他是100%的骗子。这件事等你们出来完以后，我会介入到这个案件里面来。那个所谓的大师或者大仙，我一定会让他戴上手铐的。我今天当着手机前面几百万人，我可以做一个证明。这第一。第二，鉴于说你们俩之间的关系，你的儿子结婚之后无所事事，结婚之前他也无所事事。我的委托人本身在这个城市里面具有很高的社会地位和经济地位，他想找的只是一个安安稳稳、老老实实的人结婚，过完下半辈子。你的儿子从性格上面符合了我的委托人择偶的标准，所以他们两个结婚了。但是这里面的事儿，你是最有发言权的。我有什么发言权呢？我不都就你们找这像我们这样家庭烧高香吗？说你平时都做些什么呀？什么呀？天天除了躺在沙发上，什么都不干。那家里你干啥？你早上整晚就回去干啥呀？啊，不都我干吗？我不出去工作怎么养这个家？怎么养？要不是我撑着你，啊，你能让我那玩意儿？你们就搬过来了是吧？搬过来了就也不回老家了，就在这嘎巴的住。我说什么了？我什么都没说。我不是忍无可忍，我也做不好，一天给你做个饭。
OK， 听好了啊，不要乱，听清楚啊。我为什么说你这个当老人是最有发言权的？你儿子家里什么情况，他希望的是想要一个找什么样的人，你是最清楚不过的了。而我的委托人正好符合你们娘俩的择偶标准，人长得年轻，外貌条件也不错，经济实力也雄厚，社会地位也有，而且还不需要你儿子出去工作。你心疼你的儿子，你有没有想过我的委托人父母也心疼他的女儿？看着自己的女儿嫁到别人家里了，彩礼1分钱没有要，这个房子还是我委托人的父母他们来购买这个房子给你们当婚房用，没有跟你们要过1分钱的装修钱，或者说购房的钱，从来没要过，彩礼也没有要过，结婚以后的收入也没有给你们去要过。我儿子长得漂亮啊，他不看上我儿子？对呀，对不对？多少人想嫁我？嫁我就烧高香吧，跟你。我告诉你，别人去啊！听好了，不要了，别人去了。那你当我这么多年怎么办？当初干巴着是吧？求着我，哄着我，嫁给你的。你当我他妈好几年青春，跟你说当时他妈好几年这样。你的青春在哪儿？你的青春是青春，别人的青春是什么？在这个青春同样的时间价值里面，你奉献出多少，他奉献出多少？还有你这个当老人的，我跟你讲，天底之下，中国社会规律之下，有一个婆媳关系是最难处理的，但是这个并不代表所有人都必须用同样的方法去解决你这个关系。你的儿子在和我的委托人结婚之前，他所呈现出来的性格状态根本就不是这样的。还有你结婚之前，你跟我的委托人也不是你现在这个样子的，一切在于结婚以后，彩礼你们没有付，房钱你们以前没有掏，所有东西全部都是白拿的，你也没有让你儿子出去工作，所有的生活开支全部是由我的委托人独立来支撑。也就你们认为这件事情可以敲定了，可以落下结果了，开始反复压榨我的委托人了。今天拿点，明天拿点，后天拿点，然后以各种理由开始压榨他，开始欺负他，开始辱骂他，开始殴打他，甚至把他的手机也给摔碎了。你要想明白了啊！小两口能有没有一件事？谁家不吵架？我现在这么爆的呀，这么火爆。大爷，我现在跟你对话的一个最根本的原因是你作为一个老年人，不应该踏足两个人的感情生活里面。你的儿子纵观有千般错万般错，如果说你跟我讲这里面没有你的干预的话，我还不相信他能够对自己的爱人能够做出这种事儿。你咋知道？你看到了？你这么认为？你这么说呀？我手机里面有一段录音，是我的委托人之前的时候，在这个家里被她的丈夫殴打的时候，你在旁边说的那些话，全部在录音里面。当时是你主张你的儿子向你的儿媳妇动手打他，把他打出家门，所有的东西全部都在我手机里面。如果你怀疑我证据造假的话，我现在可以马上报警，请求司法介入。这些东西都在这里放着，懂吗？还有，我再说说你，很简单。如果说你作为一个男人，本来是正常情况来讲，家庭责任应该是落在你头上的。肩挑两担两头顶一个天，这是一个男人在一个家庭里面必做的本分的问题。而你一直以为你的妻子可以养活这个家，所以你一遍一遍的给自己找理由找借口。你说你的妻子在家里什么也不做，但是你忽略了她在家里什么也没做，是因为她在外面需要努力挣钱养这个家。你希望的一个女人是在外面把钱给你挣回来，然后在家里还要伺候你伺候的舒舒服服的。你是不是想找一个这样的人？那肯定啊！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还做这种美梦的话，那我建议你马上跟我的委托人离婚。你去找这样的女人，10年、20年、100年，我看你100年以后能不能找到这样的人。当初我是觉得咱们刚结婚，各方面需要磨合，所以说也就那样忍下来了。后来你看您儿子对我拳打脚踢的，你也看见了，您说我一个话太不想，你知道吗？那最重视啊！你能打起来吗？行了，现在我也不想跟你们多说什么了。好，你们听好了啊！我的委托人其实他现在已经对这个家庭完全的失望了。这个房子我们肯定是要拿回来的，听到没有？这是婚前财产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之前从我委托人手里拿走20万给那个大仙儿的钱，我们这个也要拿回来，听清楚啊？那个大仙儿所做的什么事儿，我没有理由和道理去跟你们沟通，那是我跟他的事儿。但是现在你们要想明白，所有的材料我们全都整理好了，我们可以选择第一时间把它送到人民法院，等待你们两个的就是强制执行，胜诉对我们而言就是时间早晚的问题，懂吗，大爷？不是，那个就是家里花的钱，怎么能算的呢？那听好了，是正经花的钱吗？那也是家里开支啊！对大施害的，家破人亡的，什么讲你也应该长点老样子，差不多行了，差不多行了。不重要了，来，大师保佑了吗？保佑了吗？你儿子现在能达到什么成就了吗？你儿子在人生价值里面体现什么了吗？你儿子这么大的人，40多岁的人了，靠着自己媳妇生存，这就是你所谓找大师给他解决的问题是吗？就解决成这个样子了。20万花出去了，你儿子有没有挣到钱？这个暂且不论。你找的那个大师现在已经稳挣了20万了，懂吗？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们两个的责任其实也很简单，
我的委托人法律诉求非常清楚，20万必须拿回来。根据刑法313条的规定，如果说你们有能力偿还拒不偿还的，这叫拒止罪，面对你俩的是3到7年的有期徒刑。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根据民法典物权权的规定，这套房子是属于我委托人婚前财产，也就是产权、所有权、物权权全部都归于我委托人个人所有。从现在开始，第一件事，这20万，如果你们决定今天能还，那你们马上履行；如果不能还，咱们直接去法院。你跟我一起去法庭，你儿子什么样，你自己应该很清楚。法庭之上他会什么结果，你比谁都明白。那我们哪有钱？你知道钱都他这，我哪有钱呢？我告诉你啊，你知道你自己没钱，听清楚。你呢一直在耍小聪明，你的妻子已经反复跟我交代过很多次了。每一次你跟他要钱的时候，没有低于4位数的时候。但是你要完钱以后，你拿到这个家里面所有东西所对应的价值，根本就不是要钱这个范围。也就是说，他其实已经知道了你在反复的骗他的钱。这些钱你拿走以后，并没有按照你对应的理由去执行回来。也就是说，这些钱最少有70%以上是你装在了自己的腰包里面。结婚这么多年，你们怎么把这20万还回来，那是你们的事儿，跟我们没关。我们只做到了一件事，钱从我们账户里面转给你了，你怎么还跟我们毫无关系，懂吗？行，那个啥，来，我去，不是，不理了，咱们我行吗？不理了，对你呀失望透顶了，人家凑合过吧，没任何希望了。不是你离开我，你找个更合适的。好，不重要，那你别讲话，这些不重要。我现在问你20万能不能还？还不了，拿钱都花到这个家里。我现在再问你，能不能还？不能还，进去蹲监狱的是你。妈，还什么还呢？在家里吃。你想把自己儿子送进去是吗？多少钱呢？你要打算把他送进去，我没有任何意见，我也想把他送进去。送吧，去走吧。你不给，你行吧，回家吧你。赶紧的，先把钱转完再说。那咱们好聚好散吧。这个媳妇啊，嫁过一天什么都不管。你会后悔的，跟你说。你接下来你儿子未来还有很多路，也可能还找到新的媳妇儿，到时候你比较一下，看看哪个才是真心爱的那一个。好，可以了，好了吗？别后悔的。把转账凭证给我来，转账凭证我看一下来。转账凭证，走，过去了。我考虑一下。这个体格，这个漂亮，早晚能找聘钱。不重要，不重要。每个人家里自己的孩子永远都是最好的，这跟我们没有任何关系。但是你现在听清楚啊？现在我带着我的委托人先走，今天下午2点把你所有的手续、所有的文件资料全部带好。下午2点民政局，你和我的委托人把婚离掉。如果说你拒绝去的话，下午2点没见到你，我们会一纸诉状把这个事直接递交到法院，我们可以起诉离婚，就这么简单。等待你的还是最终法律的执行结果。不是 OK， 你说离就离啊，我可以了，我调解啊，不重要，不重要啊。这个事儿到此为止，从现在开始。就是害他。啊，好，不要乱，从现在开始，这件事情告一段落。下午2点不要忘了民政局见，好吗？子子，你好好想想。朋友们，今天这个事件呢，暂时告一段落。如果大家觉得金山的做法是对的，大家评论区里面评论一下。如果说你身边也有类似的事情发生了，有人欠钱不还的，记住了，马上拿起法律武器来维护你的合法权，随时可以找我来聊一聊。